哎、欸，好恐怖啊、哦！哎呀，来反过来呀！哎、欸，好恐怖啊、哦！孩子在咬他、欸，要修啊，太恐怖了。哎、欸，好恐怖啊、哦！孩子在咬他、欸。我是希望真的养人家养狗的人哦，要自己注意，知道自己的狗会咬了，就不要放出来啦。其实当流浪狗就很可怜了，那你还去咬那个狗，咬狗的。这个雷件是第一次。如果万一是咬大人或咬小孩的话，那怎么办？或咬老人家，那怎么办？